举杯庆祝，用美食迎跨年。飞翼牛排搭配半只过世的龙虾，海陆一次满足，肥美龙虾一整块扎实 Q 弹，还有干贝比50元硬币还大，光看就很满足。搭配鲜鱼超丰盛，业者推出跨年海陆餐，附赠的是窗外正对101烟火最佳景观。新年快乐！ 把握跨年商机，餐厅特别加开宵夜场，晚上9点半起多一个餐期。双人餐也走高档路线，但比饭店烟火房便宜。酒类畅饮，吃饱上百货顶楼，近距离倒数赏烟火。漂亮，而且不会人挤人，你自己坐在位置上就可以看到烟火。时间到就可以上去啦，就不用等太久。 另一家美国牛排老店同样有落地窗，能看101，也加开宵夜场，一位难求。不止信义区，远一点，中山区5星饭店也加入烟火战局，拼顶楼景观。20楼餐厅酒吧最低价1200元入场喝香槟，双人餐也要近万元。主打101美丽华双烟火，跨年倒数高楼餐厅抢赚烟火财，景观比餐点还像主角。3新闻刚人谢淑明投稿。